刚刚乡里特别指定要我们做一首歌，但是顺便介绍一下我们的鼓手好了，他是我们的新任鼓手，麻烦举个手好吗？我会玩啊，阿金帮我打这一把。他是我们的新任鼓手叫玉勋，希望大家多多的照顾他，给他多一点机会，让他上台。换我吗？接下来呢，节目呢已经到了尾声，那为大家带首最后一首歌曲《Without You》。这样你不要看我打这次哦。
他们要招小偷，然后是然后会被偷走，然后再偷累死。笑话。要减肥啊！然后我用肥太好了，看肥的地方要肥，看你的地方肥。血光嘞。
整卷都把你照完，哎，整卷都把你照完。他正在埋头苦干的时候，大家都看不到他的脸。麻烦把你的窗帘拉开，让大家看看你的脸好了。这是我们的吉他手。
带这首非常精彩的歌曲。这个又有歌单点上来了，看到歌单就想讲话。小小，一杯冰奶茶，大家可以尽量点歌上来。如果我们会想的，我们会尽量在节目之中为大家安排。那可以一张写满大概10首，总会中一首歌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接下来这首阿妹的歌曲。没有啊。趁早。啊？被你猜对了。你受了一大圈，哭笑的脸，慢慢来。你说好男人绝种了，爱恋忘了伤感4、5年。情渐远，却总问你快乐有多远？爱的平衡点，相信那年，开心的时候你却还想醉，最后只有我幸福慢慢退。
还没。厨房在叫。菜对。寂寞的人在城市中相爱。你要勇敢一点点。呀，你们的声音响的。OK， 接着跟这首，大家。那是这一连串。这一连串是这一串什么？香蕉、葡萄。刚你唱阿妹嘛？是啊。那我来帮大家回想一下张震岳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为什么笑那么大声？小兵在干嘛？好嘞。你不要，我觉得很奇怪，我的乐手真的超奇怪的，他们很喜欢在后面，然后做一些奇怪的动作、奇怪的举动，让我们趁机介绍他。你拿什么？哦，你看嘛，趁机介绍他，这时候灯就会打在他脸上。你够了，你够了。一
like this.